主料：中筋面粉500克，菠菜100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虾皮、果子、东北拉皮、鸡蛋2个。味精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炒勺加热后，加入适量油下入虾皮炒熟备用。菠菜捉水备用，拉皮切碎备用，鸡蛋炒熟备用，果子切碎和以上食材加在一起拌匀，再加入捉好的菠菜，加入盐、味精、香油拌匀即可。中筋面粉加入水和好面醒发一会，分成30克左右的剂子擀皮包入馅捏紧，这样子即可。平底锅加热，刷上适量油，放入包好的馅饼坯子烤制。也可以加入适量水烤制，等水收干，馅饼也就熟了。烤到两面金黄即可。烹饪技巧：和面的时候要尽量软一些，这样可以在包的时候多加些馅，口感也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